有些同学还在这样画小猫咪，这种看起来也太抽象了吧？老师来教你一个简单又好看的画法。首先，我们用圆形加三角形概括头部，用长直线概括出身体，也勾画出腿部和尾巴的形状，猫咪的轮廓就出来了。接下来找到眼睛的高度和五官中线，用2个圈圈概括眼睛，三角形的鼻子，人字形的嘴巴，这样打形就搞定了。接下来开始上色，先将眼睛的一圈加深，中间加上瞳孔，留好高光。眼睛的颜色是上深下浅，鼻子里面画出黑色的鼻孔，再整体平涂底色，把嘴巴三角窝也加深一点，耳朵边缘颜色加深。然后我们把深色花纹的位置和走向用铅笔来标注一下，先标注面部，再逐渐过渡到身体。好，搞定之后，我们在这些位置根据毛发的走向来一点一点的加上花纹，这一步一定要耐心一点哦。好，花纹加完之后，我们来区分出毛发的明暗关系，注意调子也要根据毛发的生长方向来排线。接着拿出纸擦笔，先揉擦细致的五官，再去揉擦身上的花纹，皮肤这块带一下就好。投影不要忘记加上了，换上尖一点的铅笔。来加上绒毛和眉毛、胡子等细节，再把毛发重色区域再强调一下，来丰富毛发的细节和层次感。最后再来整体调整一下。那么今天这个简单、真实又可爱的小猫咪就完成了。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关注哦。